转来看国内立法院国会职权法案，恐惊后礼拜二就要三读通过。总统赖清德强调，国会议事应该尊重定序政纪。不过，那也认为民进党根本就不了解法案的内容。也郭建明是回应讲，那拿赢甲白赢，硬要互过三读，一定会提出失宪。 立法院最近审查国会职权法案，多数条文已经完成立法，可能第二遍议会三读通过。第礼拜五，一下上万人伫立法院外口抗议的公民团体，也号召民众搁再行上街路，对此总统赖清德伫面前感谢公民社会力量。而拉佫强调，国会议事上应该尊重程序正义，袂使违法来表决，并且呼吁国内团结对外。不过国民党甲民众党无认同。总会是执政党自己在动员抗争行动。 我觉得这有那种时空作乱的感觉，这太奇怪了。这个，我不晓得在干什么。这篇脸书文从头到尾都是从民进党的利益出发，没有从国家的利益，没有从总统的高度。国民党立委王晓玲是写文章解释，国会调查权法制化，也是民进党一贯的主张。讲民进党无了解这份审议的法案内容，讲若受不满，就去申请宪法的改税，搁再引起朝野争论。 这个法案基本上已经延宕了非常多年。如果这一次民进党党团认为这个法案有问题，不满意这个法案的话，他可以透过现行的制度，也可以申请释宪。5权变3权这运动底下，这理念底下，有不断提出所谓国会调查的部分。585讲得很清楚，立法院有调阅权往前伸的调查权。国民党现在把5权变1权，这样的写法当然是违宪的。 关键民讲，这次2摆大法官改释宪法结果，已经确定立法院只有调阅权、延伸出来调查权，并无到私人企业也是刑事责任。所以有果若国民党甲民众党版本三读，民进党团一定申请宪法改释。根据了解，行政院长杜英台已经指示政委李明星研究未来是毋是提出复议，也是申请宪法改释来应用。不过，确切方式要看最后三读通过版本，再搁进一步来评估。记者综合报道。